普丁侵略这个乌克兰的时候，以为他很快可以打完，结果证明是个错误，打了2年多还在打。那中国目前有没有足够的经济实力去支撑他跟西方国家作战1年、2年甚至更长久的时间呢？这个也是他必须要去考虑的。因为对于习近平来讲，如果你今天打台湾或者在南海，你如果打败了，您可能你的政权呢就会立刻陷入不稳。普丁目前在俄罗斯在整肃军方，因为大概是怕政变啊，我们就可以感受得到，他每次看到俄罗斯做什么，或者是在这个中东发生什么，我想习近平都在想是说这些事情会不会发生在我的身上。所以我们必须用经济的角度去看待，让中国的经济呢进一步的啊在这方面有更大的一个困难。使得他在衡量之后发现是说，这个时候发生这个武装的冲突对他是不利的。我想这个是或许也是美国不管是在经济战、金融战或科技战，他的一个目的。如果他要转移国内的问题，因此呢，在这个台海或南海冲突，我觉得是表演性，表演给国内的这个老百姓看。真正要实施的话，可能比较难，真正打下去的话，中国的经济应该是会非常的惨。习近平如果没有打赢，他的阵营就再见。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政经最前线》，无马看中国，我是张国成。那最近呢，我们都知道中国的经济啊持续低迷啊，这个中共国务院的总理何立峰啊，最近示警啊，这很少见。他说呢，要严防地产、地方债啊这些问题啊，这个有可能持续的爆开啊。外界也都认为哈，中国的房地产哦早就已经下行了，已经不行了。那金融危机呢？这个债务风险呢，也是迫在眉睫。面对这样的趋势啊，到底中国官方要怎么样来挽救？如果挽救不了，它的经济持续下行，那对于这个国际的形势到底会有什么影响？对于台湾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我想呢，这个是我们的观众朋友非常关切的一个议题。所以呢，今天我们节目请到了这个两岸经济的专家。台湾文化大学国发及大陆所教授陈松新陈老师来到我们节目，跟我们观众朋友详细的来解说这个问题。陈老师是不是跟我们观众朋友问候一下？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谢谢陈老师来到我们节目。那这个面对中国经济的问题啊，有人说啊，现在还讲这个还太早，因为共产党的这个宏观调控能力还是很高的。那这个过去呢也碰过经济危机，也都解决了。但是呢，现在也有学者认为啊，现在它的问题是动能萎缩啊，不是只有短期的赤字啊这样的问题。好，那像这样的问题呢，还加上一个就是人口啊，现在中国的人口呢似乎呢已经出现老龄化甚至负成长的情况。那请问陈老师，面对像这样的情况呢，您是不是给我们一个先综合性的一个这个评论，就是说中国总体经济啊现在到底问题在哪里？我想要看中国的经济啊，可以要从内部的跟外部的环境来看啊。先从内部来讲起啊，我想中国现在经济面临到的其实是一个结构性的问题。那么刚刚这个您谈到了我有关人口老化的问题，这是一个结构问题。当年的一胎化的结果之下，导致于是说目前他们这个新生的人口不如这个死亡的人口，而且这个速度正在加快之中。但是除了这个之外，中国还有其他的一些结构性的问题了啊。那么可能大家目前比较那个清楚的一件事情，就是关于这个不动产的危机。其实不动产反映的是一种债务的危机，也就是说中国过去这些年以来的这种建设基本上是靠着这种负债过日子。也就是说在2008年全球金融风暴之后，当大家经济都不好的时候，那么中共它是用大量的债务把它的不动产撑起来。那这种情况之下，就是说一方面呢在基础建设里面，一方面是在不动产建设里面大量去拉抬它的 GDP。 那么中国在这方面的投资的部分呢，占它整个经济成长的比重啊，占 GDP 的比重有40个百分点，在世界来讲是最高的。但是那个债务呢是不可持续，只能到一定的程度。目前的情况就是说这个资产的泡沫破灭了，那它拿不出一个解决的办法来。所以这个是另外一个
个结构性的问题。当然还有一个结构性的问题，目前尤其是台商感受很深的啊，就是说其实中共一直在实施这种资本流动的管制。如果你有资本流动的管制，人家担心资本将来出不来的时候，那这个资本要再进去的时候就会比较难。那现在的情况就是说在这个名目上他说我没有在管制，是在管理，那是大家都知道这管理就是管制。实际上呢，对于一些外资来讲，外商来讲，因为目前看到中国经济的一个下行啊，所以就变成是说他们在这方面呢再继续投资中国的意愿大幅度的降低。目前尤其是说像我们亚洲里面的不管韩国、日本、台湾或者是美国来讲，在中国大陆投资在减少，即使在欧洲里面的减少里面比较没有那么明显，但是像德国的话，除了几个大厂之外，像这个福斯啊，或者是说西门子之外，大部分的中小企业也在撤，所以某个程度来讲，资本管制啊，跟这个还是有关系的。当然，这是另外一种的结构性的问题。那么这个里面就代表一件事情，中共啊，它在追求经济成长的时候，它有所谓的三驾马车，三驾马车。这就是一个就是靠投资，我们刚刚讲到了目前遭遇到目前是一个债务泡沫破灭的一个状态，另外一个当然就是说我们要靠它的这个出口。那出口呢现在也碰到一个问题，就是说习近平的这个主张之下，中国就是要走向那个经济大国跟军事大国，因此他要把国家的资源全部是分配给国营企业，那么央企让他们集中在建设，那么这个情况就造成一种资产的错配，那么导致于是说中小企业这些年来尤其对科技的产业啊，对补教业者等等的一种打击的话，那么对民间的企业目前呢可以面临到的是一种国进民退的一个窘境。那这种情况之下呢，他们就不再愿意再投入，那导致于是说在这个企业里面唯一我们现在看得到成长，确实当他国家的建设，比如说我们讲这个新三样里面的包括这个电动车啦，或者是说这个某个程度来讲这个充电桩啊等等电池等等的这个东西，它是大量出口。可是这个里面就出现一个问题，它这个两年里面是特别明显，是说它的这种补贴的政策之下，导致于它在全世界做倾销。我们来看它去年的数字，可以看得出来是说它目前呢整个的产能过剩呢情况非常非常的严重，产能的利用率大概是73%左右，那么产能过剩的情况都是超过15%以上。换句话说哈，以他目前情况之下，如果欧洲跟美国目前正在对这个中国的这种调查，他们称它叫 China Shock 2.0 啊，中国冲击 2.0， 如果他们实行这个反倾销税，中国又报复的话，可能会再一次的陷入到贸易战。所以这个里面都是一种内部的问题。至于说内在的另外一个大问题，就是说他应该要让消费去带动他的经济成长，可是习近平不相信这一点，因为习近平的概念里面生产要素应该是国家所用，不应该给老百姓给浪费掉，所以呢他在这个整个社会福利支出里面在全世界排名来讲是非常低的，基本上可能是比这个奈及利亚还高一点点而已。那这种情况之下，老百姓担心将来没有工作没有收入，他在消费上面就会更保守。那么包括他们现在是说提供一些刺激方案让大家去买房，那你没有收入不稳定的话，你怎么会可能会去买房呢？所以在这里面几个因素下来的话，当然他这个经济啊目前是有一定的困境在，那这里面就反映出来外在的环境对他不是那么的再为有利。过去大家是对中国市场有一个憧憬在，可是现在看得到的是中国的这个野心，不管是战狼外交或者我们今天看得到的这种倾销，想要把其他国家的产业基本上给这个打击掉。那么其他的国家看到是说我不能够因为是说不公平的贸易之下，那么让我的产业在整个竞争力被你给抹灭掉，所以目前看到国家主义保护主义的抬头，再加上战争的过程里面习近平很明显的偏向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这一方，那么这个在欧洲引起了很大的一个反弹。所以我想内在它有内在的问题，外在有外在的问题，这些的问题刚好这集合在一起情况之下，就会造成它目前一个经济增长的一个困境啊。所以它目前这个是一个结
构性问题，短期内应该是很难解决啊。那所以我们才会在开玩笑是说，中国的经济呢，它未来的前景是什么？一个就是日本化，跟日本一样，它因为负债的增加，那不断的发债，那导致于说它的这一种动能开始这个减弱下来。另外一个当然比较悲观，就是说它是不是有可能会朝鲜化？因为它已经走向一人局限，一党独大之外，这个党里面其实只有一个人。在这种情况之下，一个集权要管理所有的事情都要靠他一个人做决策，就很容易有这种决策上的一个偏差。所以我们目前很担心是说，中国的经济在现在的情况之下要能够复苏，恐怕除了做数字之外的话，那么其他部分是不太容易的。虽然我们看到它最近有极大的这种激励措施出来，那么在制造业里面有看到一些的这个复苏，但是这里面会将来因为出口受挫，那么这个复苏的力道也可能不可持续。所以我们对中国的经济未来还是需要很审慎的来看待。好，我想呢，这个陈老师呢，先跟我们非常详尽的介绍了这个中国经济结构上的问题。首先呢，刚才我认为一个非常重要点就是说，现在出口啊，就是面对它产能在很多产品上是过剩啊，所以有可能遭到其他国家的这种反倾销的这种报复嘛，对不对？那换句话说，如果是这个情势持续下去的话，就算它现在制造业复苏，不就产能更过剩嘛，对不对？这个还是一个问题啊。是，我想它这个是一个大问题，就是说哈，目前我们看得到的啊，在这个欧盟那个理事会这边有个特别报告，大概将近700页啊，他谈到中国的这个不公平的贸易原则的补贴来自哪里呢？第一个啊，我们台商都知道，我们进大陆的时候，他们这么说一声，你要一块地就给你一块地的生产要素，你要多少工人，他可以帮你招募工人，那工资可以压的比较低，所以整个来讲就是说，你要贷款，你要什么方便，地方政府都会配合来办理。那这种情况之下，等于是一种全面性的补贴。你不是说跟其他的西方国家或工业化国家，它的产业站在一个公平的这个地位来相互竞争。那这种情况之下，他没有发现，因为他需要这一种的规模经济，让他能够倾销。那么这种情况之下，就会产生一个效果，就是说，当中国是这样低价销售到国外的时候，它是在输出它的通缩。我带一个例子。如果说今天中国的电动车普遍来讲，用去年来讲的话，以比亚迪大概低于它的成本在降价17%，其他厂大概平均降价15%，17%、15%的降价，你销到欧洲、销到德国去之后，那么过一些时间里面，德国的车厂就会减少它的产能，那就会减少它的用的工人，那也可能降薪，接下来可能是生产线都有可能要做一个调整。那么这个东西等于是说，让欧洲特别是德国未来汽车业它可能会进入到一个通缩。所以今天欧洲国家在喊说，你输出你的通缩，你现在用这种倾销去打击别的国家的产业，人家是不可接受。就产业立场来讲，另外一个呢，就是说我们现在面临到21世纪有个新的变化，我们是一个全球经济秩序的重组，当大家都在朝绿色转能的转型的时候，那么绿色经济里面的火车头之一就是电动车。你如果用倾销的方式，那等于是说德国的、意大利的、法国的车厂，他们想要研发电动车的部分，等于是还没开始这个跟你竞争，就已经被你打败了。就像目前你看到美国的特斯拉，其实也是一样的，被比亚迪给打败。所以对这些国来讲来说，如果未来的这个领导的产业，绿色的产业，电动车都现在就已经还没开始就被你打败了，那这些国家将来是不是在整个汽车行业就要全部弃守？那将来这个汽车行业在这些国家里面所提供的就业人口，那要怎么解决，就变成一个社会跟经济的问题。所以今天我们会看到美国也好，或者是在这个欧洲也好，甚至在日本也好，我想大家目前的意见啊是蛮一致的。目前我们看到说中国，那么在这种倾销的情况之下，最大的受益者可能是像巴西，因为他们希望买的便宜的车子，可是呢对欧洲来讲，他们原来走的路线是比较精致的，这个时候的公平竞争问题就很凸显。所以目前这种问题能不能在 WTO 解决，我是比较怀疑。目前国际的贸易来讲的话，还是属于这种实力为原则啦，所以中美之间或者欧美之间在未来几个月里面，是不是会有相互报复呢？我们要来认真的看待，因为你站在全球供应链里的一环，那么当这个两只大象在打架的时候，我们在房间里面很难避免被人家踩到。好，我想呢，这个刚才陈老师已经给我们解释了，
这个中国之所以倾销，其实是在国内割韭菜啊，因为你这个成本能够下压，一定是在这个劳动力啊，在环境这方面一定是做了很多的这种压榨或者是紧缩嘛，结果是波及了这个其他国家。所以我想这样子的经济发展模式遭到世界各国群起这个反对啊，我想这个恐怕是必然的。再加上他现在的政治外交政策并不被国际所喜欢，所以可以说新仇旧恨加在一起啊。好，那这一点我们等会再讨论。那这个刚才已经提到了这个倾销可能会打击到这个欧洲啊美国的这种车厂，譬如说电动车的这个相关的行业嘛，在还没有研发出来就因为这个中国的倾销这个被打垮了，我想这一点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那除了这个以外呢，我想再请教陈老师，就是说你这个中国的经济不只是这个产能过剩之外，还包括了它国内的像这个债务过高啊这个国进民退啊这类的问题，造成它经济整体的结构出状况。那像这样的情况对国际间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影响？我想中国如果是经济下行的话，对全球来讲可能有几个方面的一个影响在经济这一边来讲是这样子那么过去中国作为一个世界的工厂它提供一个廉价的商品，但是呢在过程里面它必须要进口大量的原物料，因为对中国来讲，不管是人员来讲或矿砂来讲或者粮食来讲，基本上大部分都是进口的所以中国经济下行会导致它进口的需求降低，那么对这个全球来讲有可能在通货膨胀的压力是可以得到一个舒缓这个是直接从它经济下行的角度来讲。但是另外一个角度来说的话，因为这种通缩的情况可能是一个暂时性的现象，为什么呢？因为目前呢美国所带领的 AI 在这个目前的一个风潮之下，我们目前可能正在这个经历一个所谓的第四次工业革命。那么第四次工业革命在未来几年的需求会突然之间大量的成长，这不一定是在2024年或2025年，但是未来几年里面，我们讲5年之内一定会有大幅度的增长。那如果说中国的工厂在目前已经连续大概就19个月它的出厂价格都是下滑，我们如果看到最近的出厂价格的话，比去年同期还低了 2.9 左右。换句话说，中国的工厂都是在拼流动性、拼现金而已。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有可能中国的工厂会越来越多的面临倒闭的危机。实际上中小企业倒闭的很多，那么这些工厂倒闭了之后要再恢复它的产能是很难的。等到将来全球需求上来的时候，这些工厂没有办法应付那个需求，这个时间来讲，因为供给不足的话，全球就会变成有可能造成另外一波的通货膨胀。所以这里面我们要仔细观察它怎么样去这个管理这个整个一个过程里面的风险这个是从全球角度来。另外一个来讲，中国它的这个经济的下行坦白说在这个地缘政治上还是蛮重要。中国这些时间里面之所以能够在国际间发挥这么大的一个力量，因为它使用它所谓的一带一路的倡议，那么意思就是说你们国家需要基础建设我来帮你建，你需要融资我帮你融资。一旦中国发现它的财务的窘境的时候，它其实这些很多一带一路的计划没有办法再持续执行。我们现在已经看得很清楚，有一些的国家的计划已经目前中断了，只有些是属于对它战略上很重要还在持续进行。所以对中国的一带一路原来所标榜的很可能里面的一些的计划跟野心也许会需要再做一个检讨。那同一个时间来讲的话，对军事来讲，中国虽然在整个国防支出里面，那么它最近这一年2024的预算里面，国防支出在预算里面大概是 7.2%， 当然我们知道它有隐藏了，实际上不止。可是呢，如果今天我们要看得到是说有可能会有一个中美之间的冲突，或者是说东方跟西方的冲突，也就是说中国为首带领这个俄罗斯、伊朗跟朝鲜，那么结合成一个我们村的一个集权国家的轴心国家，那么美国跟北约组织等等的另外一个同盟国家，这里面呢未来的可能的战争必须要看你的经济的实力，有经济实力你才能够打持久战，没有战争你可以一起一下打完的。那么普丁侵略这个乌克兰的时候，以为他很快可以打完，结果证明是个错误，打了2年多还在打。那中国目前有没有足够的经济实力去支撑他跟西方国家作战1年2年甚至更长久的时间呢？这个也是他必须要去考虑的。因为对习近平来讲，如果你今天打台湾或者在南海，你如果打败了，
您可能你的政权呢就会立刻陷入不稳，所以它还有一些地缘政治上的这种意涵在里面，这个我们也要去考虑到一些这些事情。但是呢，更重要一件事情啊，我必须跟观众朋友们来做一个提示，就是说我们现在所面临的是全球供应链的一个重组，也就是说大家在媒体里面看到所谓的脱钩啊、去风险，因为什么？因为在这个我们讲新冠疫情之后，或者在俄乌战争之后，所有的国家都发现原来我们讲的全球化是说哪个地方制造生产最便宜就放在哪里，因此放到中国。现在发现是说在 COVID-19 的时候，医疗物资在中国卡关了，然后接下来是汽车零组件在中国卡关了。所以现在大家的概念是说我们必须要取得供应链的安全上的保障，而不是像过去一样子追求效率，效率就是成本的控制。因此呢，我们现在看得到的是一个供应链的一个重组。在重组过程里面呢，确实有一种可能性是说，那么中国会带动一个红色的供应链，那美国领导之下有另外一个民主国家的供应链。其实中间当然是有些的转移在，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完全脱钩。但是我们这样看下来，就是说我们目前正在面对的是全世界经济秩序的一个改组。而这改组的过程里面，中共跟俄罗斯他们因为集权跟他们的侵略的本性，那么让世界看得更清楚的情况之下，那么美国过去曾经认为是说跟中共交好是对他是有利的，现在在这个川普之后已经发现说不是这么一回事，而在拜登政府的这个目前主政之下的话，更凸显的是说他们不再愿意去容忍中共在经济上跟在地缘政治上的一种扩张。那这个对大家来讲就必须要提醒的，就是说我们必须要面对现实，目前这个环境跟我们上个世纪全球化的环境已经不一样。在供应链里面，我们只是全球供应链里面的一环，我们基本上也不是大咖，我们是要配合那么你的上游来做一个调整，这个就是我们当前我们的产业所面对的一个挑战啊。我想啊，这个陈老师又跟我们提示一个非常重要观点，就是供应链的重组。那的确，中国改革开放后来加入世界贸易组织之后，它成了世界工厂，也是世界供应链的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嘛。而且那个时候，凭良心讲，大家觉得好像北京当局也还是比较和平嘛，比较愿意融入国际秩序，先要发大财对他们来说最重要。所以，各国呢，虽然知道它对台湾对这个南海，还是有一定的野心，但是感觉上好像比较容易相安无事。但是现在看来，显然不是这样了。这个他在地缘政治上的这种咄咄逼人，这种扩张军事，的确已经，让世界各国觉得继续把供应链，放在中国或者是相当程度依赖中国，是有政治上的风险。刚才陈老师也提到，这个 COVID-19 的疫情之后呢变成有实质上的问题了，那这个当时中共严厉封控，所以，这个 医药的这些，这个材料出不来，然后这些各种零件出不来，这当时为什么中国严格封控到几乎锁国的地步，因为它的防疫措施，跟它的政权稳定是息息相关的，所以它一定要控制住所谓的低感染低死亡，这种状况，不像西方国家民主国家，它就大方面对，所以中共那时候 很高兴说你看美国，死亡人数，这个不幸这个因为疫情而，这个丧失生命的人是远远多于我们中国，证明我们中国防疫的成功啊，甚至包括日本韩国这个人口远比中国少的都比中国这个过世的人要多很多嘛，代表我们中国这个，这个共产党体制习近平是英明伟大光荣成功啊，但是这个就带来就是经济的这个代价嘛，所以呢，我想这一点呢其实说来说去，中国的经济问题啊，我个人认为，还是跟他的政治体制，跟他的习近平的一人独裁，是脱不了关系，所以很多事情呢违逆了这个经济的规律。好，那但是不管怎么样了，这个习近平还是会在那个位置上至少相当一段时间嘛。那这个过去，台湾在后冷战时期我们的经济发展可以说是紧贴着中国嘛，从过去的这个大胆西进的这种倡议，然后到台商大量的前往这个中国投资，那这个中国也是台湾最大的贸易伙伴嘛，这个彼此的经济分工其实还是有的。但是现在如果中国经济开始下来了之后，外界也对它开始有很多疑虑的时候，那这个对台湾到底是好还是坏，是会把台湾整个拉下去呢，还是台湾的一个转机，是不是也请陈老师给我们解说一下。
好的，我想那个刚刚提醒各位观众朋友，就是说我们目前所处的是一个全球经济秩序跟全球供应链的一个重组啊。那在这重组过程里面呢，我刚刚也提到是说变成国家安全是优先考虑，而不再是成本的控制。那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看得到的啊，如果说就国际大厂来讲，看到这个俄罗斯这个侵略乌克兰之后，那么西方国家对俄罗斯的一个制裁啊，那他们必须要考虑，如果中国跟美国发生冲突的话，美国是不是也会对中国实施制裁？我想这个是确实的，美国也一再的提醒。事实上，美国很多的智库，不仅是说实际上发生热战的时候的制裁，只要对台湾实施经济封锁的话，就会对中国实施这个制裁。那么这个制裁就让中共必须要警惕啊，他这个自己也在喊，他的供应链必须要能够完全自主，不要去依赖西方国家。所以不是说美国或者是欧洲在喊这个脱钩或去风险，其实呢，习近平自己也在喊。所以我们目前看得到，就是说往两条路线走。那么对台湾的企业来讲的话，因为我们过去到中国，实际上也是因为台湾的环境不太适合这些劳力密集或者高污染的产业，那么到了中国去。那但是呢，目前的情况，中国的这一种生产的条件也好，那么实际上它工资各方面的条件，老实讲也不再那么吸引人。因此呢，很多的这一种台商啊，早就已经在部署所谓的这个 China Plus One， 也就是说中国有个厂，但是呢，其他国家也要有个厂，比如说在这个东南亚国家，甚至目前是在印度啊。但是我们目前看到还有一个更新的现象，就是说劳力密集的产业啊，确实有不少往东南亚跟印度走，但是这些国家有这些国家个别的问题啊。那另外就有一些的厂实际上是往北美洲走，为什么呢？因为在北美洲啊，你看到加拿大、美国跟这个墨西哥他们之间有个自由贸易的协定，那美国来讲还有国内的一个政策，如果他能够让拉丁美洲的这些劳工啊停在墨西哥跟这个德州的边界，当他们做一个制造跟生产的话，其实第一个避免难民进入到中国，那么等于是说控制在美国境内的这些非法劳工的问题，另外一个他们可以很快的制造这些商品内销到美国境内各地，在墨西哥这个境内制造生产的话，用货柜车只要五天可以到达美国本土的任何一个地方。但是如果你今天是制造在船运的话，比如说是在越南或在印度，你要保证说南海没有战争，台海没有冲突，那这种情况之下你还要靠船运，时间也很长。所以目前确实有一些的产业开始这个热衷在墨西哥，所以墨西哥已经取代中国成为美国最大的贸易伙伴，而且墨西哥对吸引外资来讲目前也是全世界最夯的这个第一经济体之一啊。所以我们看来讲，我们台商眼睛都很亮啊，他们也在做这方面一个调整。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有一些的台商也许本来还在考虑是说，哎呀没关系，我在大陆是做内需的，做内部的供应链。但是我们现在看到了也是一个现象，就是台商越来越能够体会到中国这一次经济的下行恐怕是长久的，那么短期内里面你要看到他们消费起来并不容易，所以呢，大概会看得到是说有些呢资金需要把它拿出来。我们现在看到了一个趋势，就是说这些钱呢，他们开始汇出的时候，并不一定会汇回台湾。当然，汇回台湾的部分就是带动台湾的不动产啦的一个价格的上扬，但是很多可能到其他的国家去。那么这里面就涉及到是说，他们也担心台海如果有冲突的话，那么他们海外资产会怎么样？那这一部分也是很多台商目前呢、现在这个努力克服的地方。有些是资金可能到了新加坡或到其他地方去，那么因此来讲，我们看得到这个全球的资本的流动也在做调整。那么我们看到最近这两年的数字很明显 的凸显出来，对中国的这个外人直接投资，我们讲的 FDI 目前进入到负数，这个是几十年来所没有看过。实际上呢，这个外国人在中国境内所做的，我们讲这个
股债市的投资，目前也是陆陆续续在撤出，尤其是美国的投行，那么撤出的情况也很严重。所以我们今天看得到这个移转，不只是产业界 FDI 的这种改变，而且也看到是说对这个资本市场的活动的部分也在做大幅度的改变，大量的外资从这个中国的市场包括香港市场撤出。那台商那么目前有人在看这个情况，是说是不是经济捡便宜，还是我们要跟着做避险？我觉得是每一个厂商每一个台商都必须要自己去考量这部分的问题。在那整体来讲的话，总结的来讲是说，目前这种分割不只是在制造业的一个重组，甚至在资本流动也在做重组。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我们台湾目前有一个最大的这个优点，就是说因为我们的富国神山刚好就是我们这一次 AI 革命的火车头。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美国也好，其他国家也好，对于这个高阶晶片的需求之下的带动，让我们台湾在这方面能够得到相当好的一个带领。当然我们也必须要提的，我们在做所有财报分析的时候发现，如果说我们的台商的这个原来是传统的制造业，比如说钢啊、铁啊、铝啊，有一些传统制造、石化等等的，因为中国目前产能过剩在倾销，那么早质疑说台商这方面的这个出厂价格也会受到打击。那因此呢，很可能我们产业来讲会有一个两极的发展，跟 AI 有关的高新科技的行业，他们目前呢仍然是相当的夯。至于说这个传统的产业里面，那么我们看到不同的这个厂商有不同的应变措施，这个就是非常重要，如何避免在这一波全球经济重组的过程里面能够控制你可能遭遇到的一个风险。我想这个非常重要，就是刚才陈老师说，你现在墨西哥成了一个吸引外资非常重要的国家嘛，甚至已经这个跟中国已经是不相上下嘛，因为中国是外资是往离开中国嘛，那墨西哥是进入哦。我想这个当然经济的规律是非常重要，就像刚才讲中国经济下行，然后这个国内的经济这个不管是房地产啊债市出现问题，不过从国际政治角度来讲的话，墨西哥不管他的人民对美国的态度怎么样，以我个人的经验是不是他们不是很喜欢美国了，但是至少他的政治他的政府他的立场是紧跟美国，他是完全结合在北美自由贸易圈里面嘛，所以这当然想要美国市场想要做美国的生意这个要需要这个方便的生产基地，那墨西哥是 天然的首选嘛，又没有安全地缘的问题，又没有距离的问题，那相形之下中国就是跟美国现在是唱反调所以再加上台海有可能有问题，南海有问题所以这一块呢的确就是政治牵动经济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实力嘛。我想刚才这个陈老师跟我们提示的这个是超过了很多这个专家的这种这个高度了是非常具有这个洞见的一个这个评论尤其是讲到说台湾呢现在又是相对来讲 AI 啊半导体啊这些东西这个也是跟对方向嘛但是我觉得其实会不会跟对方向经济学家大概都看得出来了。这个中国我相信也不是没有经济学家了，他们看这个趋势至少他们也可以看我们节目嘛，对不对但是呢为什么他的路就不一样，我觉得跟政治还是有关系不然你经济学家再多好的建议政治不采纳政府不采纳，还是领导人这个觉得他不想这么干，比如说他这个全世界经济自由化他就偏偏要搞国进民退这个这方面来讲我觉得就是问题。那所以呢我想请问陈老师，您觉得这个中国的政治因素还会不会持续的对他的经济有影响？我想因为他这个整个这个发展的路线在过去这些年有几次重大的变革我们之前讲到大概会就是说原来的毛泽东他们为了保障他的这个领导权他的放弃亲这个苏联的那时候的政策，这个我们称为是中国共产党的第一次的路线的革命那么当然这个因为他的文革带给中国这个经济跟人民一个非常惨痛的一个经验所以邓小平就改成这种改革开放，他虽然没有明明白白的唾弃这个毛泽东，但是这个明显的他是走向另外一个路线，所以我们称他是中国共产党发展的第二次的这种路线的革命那么第三次革命就是这一次习近平他基本上就是把原来邓小平的改革开放扫到垃圾堆里面去，他要走他路线。那么一般来讲，你只要去看过很多关于习近平的这个自传的这个评论家，
那么可以看得出来，这个人的野心非常的大。他所谓的恢复中国传统的光荣，那么中华民族伟大复兴要走到世界舞台的中心，他的想法呢是恢复中国以前的这个帝国的时代，那么四周的这些邻国都是这个来跟他这种我们讲这个等于是来拜托他请托他，所以他有一种高高在上的一个立场，他觉得你们都是小国怎么样。所以我们看他们之前有一次在香格里拉的这个对话的时候，王毅就对着东南亚国家的外交部长国防部长讲述说，我是大国你是小国你要怎么样，所以这个就表现他目前在南海的一个态度。那这种情况之下，我们看这个政治路线啊，恐怕以这个习近平来讲，他还是必须要继续这个把持啊，或者他的政权有可能不稳。尤其是说之前他看到马云啊曾经对这个中国的这个金融监管机构来唱反调，说如果给我搞会更好，那这个等于是说你踩了这个习近平的红线。那你在看到最近他这个视察这个金融的时候，他又讲到是说金融监管必须要带着刺儿啊，那意思就是说你们这些人都在贪污，那更何况过去这个不动产的开发案里面那太多了。所以我们看到他不断的利用的反贪腐作为打击这个政敌或者可能挑战他势力的一个工具啊。但是呢，在目前中国经济持续趋缓的情况之下，尽管是说对外宣称去年中国经济增长率有 5.2% 了啊，但是我们用国际间比较大家认为比较能够接受国际组织的估计，国际组织已经可能相对比较宽的啊，大概是四点几左右。那么有一个研究机构很有名，那我们认为它比较精确的，那就是龙鼎集团 Rodian， 它估大概去年是 1.5 啊。那其实呢，如果你再把这个通货紧缩的因素考虑进去的话，包括它第一季说有 5.几，你把通缩算进去，它基本上就只剩下4.几。也就是说，中国的经济啊，他们自己有过统计，一旦经济增长率低于5%的话，就会有社会问题。所以，我们今天会看到它会有更多的社会事件，因为年轻人躺平了，或者是说内卷了，那么表示一件事情，因为他们对未来没有一个期待啊。所以，我们今天看啊，它目前可能会陷于一种两难。如果不加紧它的这个统治的力道的话，他担心他的政权、啊、可能会有问题。可是呢，他一加强这个紧箍咒之后，那么实际上呢，这个中国的经济可能更惨。那么这个也导致说，他明明应该对于这个不动产的开发商，对于地方财政需要那个使出一个比较大的一种刺激政策，但是他的顾忌也很多。那我们看得出来，最近的一个动作就是说又发了一个照人民币的超长期的国债，那意思是说中国的债务已经那么高，你还继续发债，那将来它就会跟日本一样。我跟各位观众朋友说明一下，中国在2008年全球金融风暴的时候，它政府也好，地方也好，企业也好，老百姓的债务也好，总额加起来大概是它 GDP 的大概140%，那已经很高了哦。可是呢，在这个十几年下来，到了现在啊，我们讲2024年，他目前中国政府再加上地方再加上这个企业再加上房屋的等等个人的负债是 GDP 的已经是属于这个280几，有人说有310几，这个是已经非常高。那我们目前看他的预算里面，你可以看得出来他有 15% 的预算是用来支付利息的，那换句话说他的利息的这个成本会越来越重，那导致说他提供基础建设的能力就越来越差。所以说我们看到一个现象，目前下令有13个省不可以再继续执行基础建设，因为基础建设基本上就在捞钱。那么这种情况就是很明显的让你看出来是说这个中国目前在财力上有困难。有些地方政府呢，这个可能高铁不见了之外，有一些站不停啊，或者地铁或公交车等一些公共服务都接上，甚至呢还有一些我们老百姓的退休金啊、医疗保证金等等都给它减掉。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个我们去年看到中国有所谓的白发革命，老年人每一个我们每个月在那边生活，看到他们去这个排队领这个退休金等等的，结果发现现在被减掉，一个月剩下200多块，看一次医生就没有了。所以我们看到说他目前的经济的下行很可能会造成更多的社会事件，更多的事件会导致于他必须要更去加强他的统御，那也就这说
明的话，为什么在很多的央企国企里面要设立类似一种部队啊或者军队的这种统治，那么这个就代表一件事情，他有极大的不安全感。再看到他前一阵子在这个整治这个火箭军，那么你等于是火箭军里面不只是一把手，那国防部长之外一堆子的人都不见了啊，那就表示说他在军方里面的贪腐跟他目前的这种可能忠诚度都是一个顾虑。在一个这么长久已经掌权这么多年了，还不断的在喊反贪，为什么这么贪？那为什么老百姓呢其实都感受不到？因为贪都是贪在上面的人。所以我很担心啊，中国未来啊这个经济如果持续的低迷的话，可能这个持续的这种社会事件啊会越来越多。那这种情况之下，他如果在看到普丁目前在俄罗斯在整肃军方，因为大概是怕政变啊，我们就可以感受得到他每次看到俄罗斯做什么或者是在这个中东发生什么，我想习近平都在想是说这些事情会不会发生在我的身上，也因此他会更加的政治挂帅。所以在中国现在小学生都要开始练习习以路啊，他们要练个小本子，那么在这个思想上面直接做意识形态的一种洗脑，这个很明显。但是会不会有用呢？根据过去的经验来讲的话，他这个做法最后不一定会有用，因为老百姓最后考虑是说我怎么生活，我怎么样过得下日子过得下去，而不是说你今天在搞意识形态。我相信那个很多的中国的这个百姓不会希望是说跟美国之间发生战争，甚至来讲尽管再怎么样宣传，我也不相信说中国老百姓希望在台海发生战争。所以我们必须用经济的角度去看待，让中国的经济呢进一步的啊在这方面有更大的一个困难，使得他在衡量之后发现是说这个时候发生这个武装的冲突对他是不利的。我想这个是或许也是美国不管是在经济战、金融战或科技战他的一个目的，也就是说孙子兵法所讲的要不战而屈敌之兵，能够不要获益一兵一卒，但是最后呢让你自己认为是说我们没有办法打下去。我觉得这可能是目前西方国家尤其是美国的一些想法。那我想呢，刚才这个陈老师就讲了，你现在中国啊里面的这个不安全感很高啊，啊，所以呢这个意识形态教育又回来了啊，整肃高阶将领，我们节目也谈过很多次哦，啊，但是啊，现在我个人认为哈，毕竟改革开放也持续那么多年了，啊，现在还要再重回那个意识形态的教育哈，我认为那个效果很低了，啊，像苏联以前呢这个。这个斯大林做什么事情，赫鲁雪夫后来把他翻案了，那毛泽东看了很怕，啊，所以呢他说要警惕中国的赫鲁雪夫出现，所以就整刘少奇，啊，当时毛泽东还有那个权威可以整，所以我看现在习近平也是防止说，啊，中国不要出一个会翻转政权会去挑战他的人物嘛。但问题是现在毕竟也不是几十年前了，啊，国际因素，啊，内部因素，啊，这个都影响是非常大了。所以啊，中国呢面对它里面这些问题，啊，改革政治体制我看是不可能了，啊，至少现阶段在习近平任内我相信可能性是极低极低了，啊，因为那就等于改革他自己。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问题不能解决，啊，那会不会把内部问题外部化？我想刚才，啊，这个陈老师已经给我们一些提示，那我想再请问，啊，就是说，啊，现在这个有专家指出说现在国际金价，啊，大家都知道一直涨一直涨，啊，那这个金价一直涨，哦，一部分原因当然是因为这个其他经济因素，但是呢跟中国扫金，哦哦，好像也有关系，啊，现在中国这个，哦，不断的增加它的黄金的储备，好像也在囤积粮食，啊，就是增加这个粮食的这个储备，哦，那您看起来，哦，会不会是他想要把这个内部问题外部化，哦，所以呢先这个 囤金、啊哦，囤粮，啊，是要准备打仗，有没有这种可能？当然我们不能讲说绝对不可能啦，因为之前有一个纽约时报的一个专栏作家就讲是说中国经济的困境不一定就代表它会走和平的路径啊。不过从现实的角度来讲，我必须要做一个说明，就是说中国自己是黄金的生产国，过去在全球市场里面买黄金已经是长久的一个问题了，长久都存在。但是如果你就它目前所拥有的外汇准备来讲的话，大概5兆的美元，其实目前他所买的黄金量啊，其实还相对有限的，啊。如果从这个角度来讲，他要买的黄金还要 很大很大的量。但是这里面啊，其实是反映一件事情，就是说，
我们在这个货币战或金融战里面啊，曾经有一个这个思维，就是说中国希望用人民币能够取代美元，以避免是说如果它被美国经济制裁的时候，那么是不是说人民币如果说是目前不能用的话，那美金又受到美国的控制，那中国对外贸易就要停滞。因此呢，中国这些年呢一直在发展人民币作为一个独立啊，然后作为世界各国的一种储备货币。问题是说，你要让各个国家的央行接受人民币作为你的储备货币的话，你必须要有相当量的黄金准备。因为我才知道是说，哎，你如果有问题的时候，你有黄金可以拿出来做支应啊。所以它本身是有它这个战略的目的在，就是说它本身就需要有一个黄金在。第二个当然就是说，处于目前那个跟美国关系是比较紧张的状况之下的话，他担心如果说是在台海、南海或者其他地区，那么跟美国有冲突，包括美国威胁。就是说，如果说中国持续的提供这些军民两用的这些的工具机器材给俄罗斯的话，美国可能会对中国实施制裁。那么在这个过去的制裁里面，我们发现一件事情，在金融这一边来讲的话，一个呢就是说这个西方国家把俄罗斯所有在西方国家的资产都冻结了，包括债券。另外一个让这个俄罗斯的有这个几家大的银行不能够在国际清算体系里面做清算交割，还有呢就是把俄罗斯的一些这种我们讲这个达官显要列入黑名单，把他们在美国的资产给冻结。中国看在眼里，中国在去年呢路透社研究了一下，大概有200-300篇的论文在谈说这一样的制裁如果在中国身上来适用的话会有什么样的效果在。所以我们目前可以看得出来，中国因为有这个担心，所以他把他的外汇准备里面原来是持有美国国债的大量卖出，所以基本上他卖出美国国债是基于他的安全考量。那你卖了之后你总要有地方可以摆啊，那所以就摆黄金，这个是当然是比较自然的一件事情。所以从某个程度来讲，这个是他自己有这样的一个需要了啊。但是话又说回来，就是说人民币目前因为它不是一个可以自由转换的货币，尽管说它跟这个俄罗斯甚至跟巴西跟其他的落后国家的交易可以用人民币来做交割，那特别是俄罗斯这些时间以来出口的人员啊大还有粮食大部分用人民币交割，可是呢我们在分析里面发现啊，俄罗斯他也知道人民币在国际市场是没有用的，所以他拿到人民币之后立刻在香港把它卖掉换美金，因为美金才能够去买各种他所需要的一个通货所需要各种的财务等等。所以某个程度来讲的话，目前人民币在贸易的这个定价上面来讲，它的使用是有成长，大概在全球里面可能到了3点几左右了啊。可是在这个现实里面来讲，因为这些都是过渡的期间的一个转换，但是作为这个储备的货币啊，我们讲 reserve 这外汇准备来讲，它目前的成长是有限。我们看得到的成长反而是说像欧元啊，美元虽然还是维持50-60%，但是欧元有成长，那大家也希望多元化，所以我觉得这个可能是一个长久的过程，不代表说人民币目前它的一个野心希望能够取代美元，那么这个样的一个想法可以实现，我觉得这个比较难。如果这个不能实现的话，那它也同样的道理，它如果一旦跟美国有冲突的话，那美国应该会对它实施经济制裁，这里面就会把它在海外的资产要不要冻结，那对中国来讲这个伤就很重了啊。第二个，中国目前是全世界大部分国家的最大贸易伙伴，也可能是主要的投资国来源。如果中国啊，在这个银行被国际清算体系里面剔除的话，那它跟这些国家的这个金融往来，那大概也差不多了。另外一点啊，美国目前有在实施一个调查，对于中国是不是有哪一些人啊，那么把非法的所得放在美国藏起来，这个就是他们潜规则，跟俄罗斯是一样。美国会发这个新闻的意思就是说，你们中国这些大官们啊，这有钱人们嘛，你们的子女放在美国境内的，你的资产放在美国境内，我都在清查。哪一天我要对你经济制裁的时候，那就跟俄罗斯一样，我就把名单给抖出来。那这个样子的话，对中共里面一些高阶分子的话，我想是一个警惕啊。当然，这里面还有一些什么贸易的部分的一些的这种控制，因为如果说相互之间的制裁跟反制裁，特别是说我们台海跟南海有冲突的话，跟各位讲哦，我们有估计过了啊，这个对全世界的损伤都很重。如果有热战的话，
那么很可能对全球经济成长的损伤比我们原来看到的 COVID-19 还要再严重非常多，可能要将近一倍以上。如果说今天只是对台湾实施经济制裁的话，那么对全球经济的伤害可能就是在这个08年09年全球金融风暴的一个伤害都是很大，所以大概所有的国家都希望能够避免这样子的一种热战或者冲突或者甚至是经济制裁。所以我对于中共是不是要在台湾实施真正的这一种经济封锁，我们讲 blockade 啊，或者是说那个威吓，那么这个可能要想得很清楚。你没有什么威吓本身这两个字你可以表演一下，但是呢你真正要做的这些事情的时候，西方国家就会认定是说你是在准备那么进一步的一个挑衅，很可能依照美国目前的智库的话已经提出来就必须要对中共实施经济制裁。那么差别点只是说美国提出来之后，欧洲的哪些国家会跟进，哪些国家会比较保留，这个就将来再来说。但是整体来讲的话，目前中共经济的一个状况让它在全球这方面的一个施展的空间会比较有限，如果他要转移国内的问题，因此呢在这个台海或南海冲突，我觉得是表演性，表演给国内的这个老百姓看，真正要实施的话可能比较难，真正打下去的话中国的经济应该是会非常的惨，台湾最惨，但是中共第二惨，接下来的话习近平如果没有打赢，他的阵营就再见。那如果我们看他最近似乎第一个政治局里面没有任何人可以挑战他，他不会让任何人有机会挑战他。第二个，他最近都是在培养他的妻子，彭丽媛出来做担任一些的工作或者接待外宾，这个里面看起来是一个让人家觉得可疑的一个现象。他是不是在做什么样安排？第三个就是这一次的全会里面，他要做一个历史性的变革，要让市场有谣传是说他要改成这个改变他的政治制度，让他可以当总统继续再干下去。我不知道最后是这个揣测是来源是哪里，但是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一点，习近平一点下台的意思都没有，他一定是干到死。而且在这种中共集权之下，如果你下台了，基本上都不会有太好的下场。所以我相信他的企图就是终身执政，实际上可能连他这个下台之后，可能还有他家里面的人执政都有可能。我们不能排除集权国家有可能会发生这种的变局。好，所以呢，我们刚才听了陈老师这么精辟的分析以后，就可以发现了中国现在的经济问题其实就还是跟政治有密切的关系。那习近平呢，显然我想他自己大概都不敢出来承认说他把经济搞得很好啊，所以包括他的手下何立峰他们也都说，现在有很多这个可能的这种危险的问题等等，其实也就变相的承认说他的经济呢，其实那目前来讲是面对相当的困难。所以呢，这就出现一个很重要问题，就是这样子的话他势必不可能在生前交权嘛，因为经济不好你生前交权的话你会被清算啊，对不对？这个经济不好老实说对所有的人来讲都是切肤之痛啊。这点呢，很多人会觉得说我是小老百姓政治跟我没关系啊。问题是说经济不好从上到下每一个阶层每一个人都会受影响当然经济衰退的情况下还是有人可以火中取栗从中获利，这种人也还是有了，但是毕竟绝对不会是多数。所以呢，习近平现在没有把经济搞好不管到底他们承认归责于他的比例到底有多少，总之你现在最高领导人你就是要负责，或者是人家认为你要负责所以呢，现在这个他的这些政策或者是将来这些政治的改变我想维系他的这种执政的威信甚至于说未来不被清算这个都跟现在中国的经济其实是有非常密切的关系的。除非脱胎换骨中国经济突然又腾飞那这个那当然如果是这样他就更有理由继续做下去了吧，对不对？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中国的政治发展外部的情势我想是息息相关的，这个也是我们台湾所需要密切去关注的面向毕竟这个刚才陈老师非常精辟的解析嘛，如果一旦开战这个对世界经济的影响是非常的大。但是习近平呢这个所接受到的讯息说不定在独裁体制下歌功颂德这个他得到的台湾的真实情势或者是这些国内经济的真实情势
也不见得是完全跟事实相符，所以它还存在一些虚幻的信心，这也是很难说的。所以不管如何，我们都应该持续的保持高度的注意。今天呢，非常感谢这个陈松新老师呢来到我们节目，做这么专业这么精辟的解析，非常谢谢陈老师。谢谢大家。好，那非常感谢各位观众朋友今天的收看，除了这个感谢各位朋友的收看之外呢，也希望各位观众朋友呢持续支持我们节目，按赞分享订阅按下小铃铛，谢谢，我们下次再见。